Hello，小易。Hello，过儿宝宝。Hello， Molly。Hello， Lolly。Hello， L。我有什么新的吗？这个好了，谢谢 Lolly 的星座宝宝。哦、Hello Killer，Hello Lolly，Hello L，Hello 鸡尾包。哎，为什么我的贴纸不见？哦，贴纸在这，会不会有点太遥远？贴纸，你今天这个。谢谢剑骨的星座，谢谢 Molly 的圣诞袜。早安，鸡尾包。明天晚上跟祖祖一起来庆祝圣诞节，但是我今天直接一个看起来超狼狈。Hello， 加鲁特，还烧香，迟到多少？超安，谢谢吼吼的四象星座，看不见，看不见留言，谢谢吼吼的星座宝宝。可是明天是23号耶，因为我24号跟25号都要忙，26号也要忙，所以呢我就没有办法跟大家就是庆祝圣诞节，我就23号明天圣诞夜，假装是圣诞夜跟大家一起度过。那明天我是不是应该要穿一个红色 dress code 啊，还是应该穿绿色 dress code？ Hello 追风，我好像有点想你了耶。真的吗？你们都有想我吗？你们有听到我的鼻音吗？最近就是不是搬家嘛，结果过敏过到我整个 every day 都在打喷嚏 every day。谢谢吉米做的 podcast。你明天6:30是什么时间？因为隔天要 very very 的早，你知道吗？打 everyone 就是 very very 的早。我不要大师，好恐怖哎！谢谢吉米做午安 ，Hello 听桥 ，Hello 大帅 ，Hello 吹风，你还不是不早睡？我真的已经很尽力了，好不好？我在那个啊 ，Hello 三幺宝宝 ，Hello 瘦把特工 ，Hello 面宝宝的特工。然后不是，我刚讲什么讲？我说我已经很尽量早睡了啊，就可是你知道吗？谢谢爱我大师，所以都搞定了吗？还没搞定，还没。其实我不敢给大家看到后面，就是其实我现在后面是全部都堆满的纸箱 and 黑色垃圾袋。Hello 飞宝宝 ，Hello R，Hello Kevin， 我是可爱的人，祖祖是可爱，所以你是我的人是吗？嘿嘿。很坏很坏，过儿游戏王加坏心哎、欸，我真的超难的，你知道我那时候在思考，说天啊，到底要怎么吵架？这太难了吧！推推午安，还有路人早安，祖祖很恐怖哎、欸，好好笑哎、欸，我现在一直在流眼泪的、啊，我现在就是属于一个大过敏的状态。大家如果今天我有流泪，绝对不是难过好吗？我今天就是鼻子塞住了，眼泪一直狂流。现在在仓库直播的概念嘛，对你一脸就很适合吵架。对，为什么当初在选吵架的时候一眼就选到我了嘞？谢谢飞宝宝的行李箱，我看起来很可能就是吵架王之类的，就我是综艺王，吵架王。谢谢飞宝宝两封信，谢谢 WZ 真情告白，谢谢金米周的星座宝 ，Hello 秀秀宝，谢谢推推，谢谢飞宝宝。台湾哥早安哟，谢谢宝哟 ，Hello 阿贝，谢谢吼吼的刷起来爆炸，为什么要刷起来爆炸？刷起来爆炸，谢谢阿贝的行李箱 ，Hello 季风亮，坤坤安安 ，Hello 丁丁 ，Hello 16 ，Hello 坤坤 ，Hello 因为没有偶包啊，哦，所以就可以吵架就对了，好的好的，没问题 ，Hello boy。看到竹就想笑，吵不起来了，真的吗？哈，可是、我跟你讲，最好笑是后来我有偷问怡珍前辈，怡珍前辈说，我还以为你是假装生气耶，结果没想到你是就是要演生气，让我觉得你是在真的生气的生气。Hello 阿哲，
我的天哪，我现在已经每天都在喷鼻子了，但我还是好过敏哦，天哪，吃完饼干好想吐，我怎么办？杨兄，那还是没有办法的哦，我跟你讲，我已经帮你特制一个超浓口味的 wasabi， 诶，结果你知道吗，其实我也有吃，因为我们不能让伯伯被处罚，然后我本来是想说先不要让伯伯处罚，然后就帮他吃一点，就没想到其实那时候我听到一阵前辈说，哦，不用了，我要吃伯伯的那个，这样我一听到想说不行，谢谢酱酱宝的香槟，我差点说想丽的夜的香槟，谢谢酱酱宝的拐杖糖，酱酱宝嗨嗨宝宝，只看到波波很可怜，对他说为什么我是跟着一起受罚了嘞？可是因为我其实那时候有说，现在发生什么事的浪漫星空，那时候有说我说不然波波你就不要跟着受罚，你到后面去你躲起来，就是你不要弄这样。然后他就说不行啦，不行，他就还是就是你知道很挺一针前辈，就冲到前面说好，我要跟我的队友一起受罚。你绑架波波很过分的，我快笑死了，那段真的快笑死了。我等一下来分享。昨天晚上波波有跟我说这个，然后就说哎，波波，我前一篇怎么没有标记我？就他就后来又标记我了。明天不能来哦，我今天发红包，真假的？我明天要圣诞节要跟大家一起过哎。阿飞多羡慕你啊！你说绑架波波吗？Hello， 大福哥，明天不想来了，不行。杨雄得了便宜还卖乖啊，揍他打屁股。 Hello 企鹅， Hello 切尔东， Hello Killer， 不好啦，算了啦，他已经吃了一个，就是你知道吗，就是真的，我跟你讲那真的认真蛮呛的。香蕉是什么意思？现在花生什么是浪漫星空？ Hello 秀一宝宝，谢谢宝贝们，明天是圣诞 party 吗？哼啊，明天是圣诞 party，圣诞节还陪你啊，耶、yeah! ！谢呵呵带我去流啦，呜呼，飞啊！为什么现在都有粉红色版本啊？姐姐说不能，姐姐说我不能选卢卡的拍立得，我难过。哈？什么？飞宝宝什么？Oh my god， 大师你到底是跟谁学的？不要乱学哦，大师。香蕉是竹竹，我不是香蕉，我是苹果牛奶。阿飞太夸张了，阿飞认真吗？阿飞，飞宝宝认真吗？哇哦啊！那天我也有点想冲上吧。哇，发生什么事了？原子竹。院主多少知道吗？三九。如果可以选 Luca， 那就要六个奖品了。哦，对了，对。Hello Mika，Hello 北极熊，飞宝宝是可以选的吗？不是吧？院主二七，优秀啊，各位优秀。谢谢阿北的 Podcast， 我怎么现在戳到眼睛，好痒痒。谢谢红包，谢谢酱酱抱抱。阿飞可以暗示啊，哦，他可以暗示，是不是前三可以啊？前二吧，不是前三，不是前二吗？但是暗示错人了，哎，暗示不要煮，前二是指定，哎，对，是前二，对啊，树宝宝早安。Hello MAX Hello Max， 谢谢兔兔，谢谢小叶兔子的圣诞铃铛。另外三个可以暗示啊，哦，用暗示的是不是？ Hello 晴天，我已经有过你的拍立得了，让我选一下卢卡的不为过吧。刚刚才发现是红色勾勾了耶，恭喜阿贝。可是好像是没有的哦，各位好像是没有的哦。队长大不是说可以暗示吗？对啊，可是卢卡好像只有卢卡好像只有全体的，他好像没有单独个人，所以你暗示你也是没有办法，也是没有办法，因为他没有。你们都没在听呢、欸？有啊，我在听好不好？然后队长大还说好呀，你干嘛再 cue 我一次啦？你知道那场就很长吗？对不起，对不起。不好意思，他说好，我还是有，因为你，我又再念了一次，我没有抽到全体的啊，全体的啊，
队长大，我在这里跟你说声对不起，都是我的错。然后队长要是啵啵说，他说天哪，你真的，他就说他，我真的是整个这样捂住他的鼻子跟嘴巴、欸，有洗头是不是？对啊，我头发都炸毛了，刚刚才看那个直播打，好好笑。祖祖会打，这是什么东西啊？过儿宝宝，谢谢秀一宝宝的告白气球，谢谢秀一宝宝。对啊，没有抽到全体的好可惜哦。所以你最后是签谁的？你猜啊？祖祖，我可以问你一下吗？怡婷跟你同一组吗？什么意思？怡婷跟我同一组吗？的意思是什么？我们不是都是同一个 team 吗？让人窒息的手掌，帮波波 QQ。Hello， 沙鲁，礼拜天带我推进去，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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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不猜了 ，OK， 好的 ，Hello， 猫猫，你不用猜吧，飞宝宝，不洗才是真的祖祖，尤其是这种天，我有洗耶，我洗了，然后因为我习惯的那个洗发精还没有开箱开出来，所以呢，我现在还是用旧的洗发精，就是不是旧的洗发精，就是。当初买了，然后我买了，然后洗完头发会翘的那个洗发精。对啊，到底是 C3 还是 C4 啊？哦哦，你说这个吗？我跟你说，我真的不知道。但你说是不是一组的？我想一下、哦，可能不是，应该是不是？据我所知，应该不是。Hello， 曼曼，祖祖会答乌他。乌塔给乌塔给吗？还是什么？像迪前辈跟波打的那样子。宝贝，星期一直播我一直黑你，会不会被官方账号 ban 掉啊？你星期一直播一直黑我，那就不好说咯。来不及留言，要留哪一个言？公演什么东西？公演没关系啊，乐天女孩也是很可爱。对，哎，大家，我跟你们说，25号你会在哪里？25号我会在桃园的阳光剧院还是场？阳光剧院剧场忘记了。谢谢傅伟的文手礼，啾啾。哎，我还没有试过晚上在这里直播，我明天晚上如果看起来很颜色很怪的话，大家请原谅我。桃园的是户外吗？阳光剧场 ，OK， 阳光剧场。25号在我心里可以，25号会来的小朋友们举手。小朋友们，超期待乐天女孩的耶！我跟你讲，我也是。我跟你讲，我真的哦，我跟你讲，我真的，我差点爆雷。但我跟你讲，我真的超想去的。我说桃园的站位，我要逃离你的位置。我会来，我也是小朋友。周六会下雨是不是？可是桃园也会下吗？Hello， 谢谢朱里恩的圣诞铃铛，叮叮当，叮叮当。这边感觉很高级耶，什么意思？你说这里的灯光很高级吗？因为其实这里我是用太阳光照，然后跟一盏灯，我之前是用两盏灯照，对不对？我现在是用阳光跟一盏灯照，然后现在是长这样子。阳光剧场哪一边啊？我也不知道耶。礼拜六北部降雨几率蛮高的耶。怎么办？怎么办？很多啦，啦啦队在球场跳或休息时边直播。我们不行，我们有规定，我们不在比赛时候是不能拿手机的，我们会被。所以26号会去的小朋友不能举手吗？26号会去的小朋友加二，不能举手，要加二。会吗？然后什么？不该问祖祖的，我的错，什么意思？你的灯好白啊，还是先不要灯？还是我换一个，这样呢，有好一点吗？还是太亮？好，我关掉太暗了啦，不行，关掉真的又太暗了。这样好吧？为什么是球队？为什么是加二？因为新第一天是阳光剧院加一啊，然后两边都买加三，两边，你说 C3 跟 C4 都买加四是吗？叮叮当叮叮当，猪猪是什么人？这是什么字？减三哦，不哭哦，不哭。Hello 超哥 ，Hello Steven， 都没去加五。
没有，都没去是减三。你没看到吼吼吗？Hello Steven， 这样会不会有点微呛 ？Steven 会不是 Steven， 那个吼吼会不会哭啊？都没去加五，加 2.5 是什么呢？加 2.5 是好像有去，但又好像没去。我有认真什么？我有认真想日文名字，哎，真的吗？那我叫什么？减三岁是一直在我心中，可以。呼呼，我怎么没有看到？我只剩14了，没有看到红包。谢谢谢谢小恶魔追踪25号，人死在阳光，哎，怎么办？我们也要那个吗？好恐怖哦！你玩游戏好好是什么意思？你才14，对啊，我怎么那么少？我才14，哎，怎么那么少？手下败卒，足下败将。足下败将啊，不对，足下败将的话就是你们，是我的手下败将。那如果我是输的人的话，就是手下败卒。你已经赢2包了耶！好啦，我的错。谢谢飞宝宝的一封信，谢谢飞宝宝。加0.5，25号看直播啊，可以。哈哈，你看看你，我都抢到22，看看你，再看看我。祖祖那天没阳光的阳光剧场，希望那天就是我们表演的时候能够稍微不要下雨，这样。希望我们表演的时候不要下雨。我，你知不知道波波说那天浪梦成真，差点成浪梦成仙。真假？他说浪梦成仙哦，你把每日抱起来哦，对啊，把他抓着，阿圈阿叉阿圈阿叉。要拜一下了，没太阳的太阳饼，哎，没太阳太阳饼超好吃的，我真的好喜欢吃太阳饼，太阳饼真的是我的超爱的迷。为什么飞宝宝你被骂掉了？波波前辈，你怎么可以欺负波波前辈？请问波波前辈是谁？你跟我说，宝贝。Hello Uno， 波波前辈，波了吧？没老婆的老婆饼好吃，老婆饼到底是什么啊？阳光剧场不是在室内哦，下雨应该没差了。它不是在室外吗？我有什么误解吗？它是在室内吗？被纠正了，他差点以为要被我杀死了，我快笑死。他说他昨天就有说，他就是看到那几个截图，他就觉得他快笑死了。想去看骇客任务，老婆饼你不知道吗？老婆饼是什么？室外啦，对啊，是室外场啦。Hello Molly， 据我所知应该是室外场哦。Hello 加鲁特，前面那只彩虹小马呢？咦，彩虹马猪。哎呦，大家，我今天烧虾呢，我今天烧虾鼻塞 and 一直流眼泪，我要怎么宣传我们的歌曲嘞？我的重点是每日的手有摸到硬硬的吗？美玲的手摸到硬硬的吗？摸到什么东西硬硬的东西？在台中彩头酥比较好吃，现在台中彩头酥比较好吃，没办法，你太忙了。什么意思？我太忙了。什么意思？没办法，我太忙了。为什么我太忙了？那先关播到红包发完再上线好了。他的手放到你心脏前面啊，有吗？什么时候？每日的手坏坏，真假的？哪里？我怎么不知道哪里？谢谢酱酱宝的文手礼，照片都出来了，为什么我不知道？谢谢酱酱宝的文手礼，风仔 ，Hello 维伦 ，Hello 志伟哥 ，Hello 中年大叔，哎，好像都是自家人哦。今天来抢红包的各位好像都是自家人哦，那我就不宣传喽，各位小宝贝们。Hello 逍遥 ，Hello 小虫，哇，讲完就有新朋友进来了。真的不知道欸，我真的是超级疯狂的在，谢谢风仔浪漫星空，我真的超级认真在那个的欸，在比赛的。圣诞节也有什么那个吗？特效之类的吗？我来看一下。
欸，有欸，真的有欸，个十百千万十万，哦，这太久了，这太多了吧，35万超多的欸。 Hello 立生，我是新朋友，新进来抢红包的新朋友们，大家好呀，我是 AKB48TP 的原子竹竹竹。今天呢，我本来是想要来宣传一下，但是呢，我的声音实在是有点不是很行，所以呢，大家就是可以到 YouTube 上面搜寻未来的果实。我今天就是纯粹的，非常之纯粹的聊天主播。我是新朋友的新朋友，你好呀，你们好呀，小朋友们，可爱的小朋友们，哇哦，哇哦。叮叮当叮叮当，大家都是新朋友，竹竹写真美美的未来的果实。那大家有看到我新的那个企鹅果实的那个吗？哎呦鼻塞，企鹅果实的那个谢谢鸡尾包的一封信，有看到我企鹅的那个宣传吗？没有。哎，我昨天晚上很认真挑选照片挑到好了，其实我就是没照片，企鹅的还没有寄出，企鹅的果实，企鹅没有果实，未来才有果实。企鹅不是用跑的吗？大家有感觉到我就是我摇晃手机的那种那个，你知道企鹅果实是什么？我刚说企鹅的果实吗？企鹅没有果实，企鹅是奔跑，未来的奔跑，企鹅的果实，企鹅会下蛋。Hello 东东，谢谢帮我分享直播。需要做任务的宝宝们可以在下面帮我点点我的 IG 宣传哦。竹竹桃园会在哪个位置呢？我会在你们的心里。只听过恶魔的果实啊，没有看到一摇我马上把动态点掉了。哎，怎么这样子？谢谢大家的追踪哟，欢迎来到竹竹的直播间， Welcome everybody。我的声音简直是悲剧耶，今天新来的朋友们大家好呀，我没有追踪你 IG 耶，不行要追踪我 IG 啊，哦，天哪，竹竹变油了耶，什么意思变油了？你说我从老油条变成超级老油条吗？ Hello 大师是吗？我是超级老油条吗？超级无敌老油条是谁？原竹竹头发变油，Hello， 我昨天要洗头欸，你们这些可恶的家伙们。Hello， 李真，头皮出油啊？不是啦，这是光圈啦。我退追了，为什么你退追了？电报女练习还顺利吗？我跟你说，我现在练到我全身酸痛，好痛，我的身体好痛哦。Hello， 浪浪 ，Hello， 大拇指，看老油条变成老面了。老面不是比较好吗？还是脸出油了？我脸有出油吗？你是说这三个点点吗？如果桃园当天下雨怎么办？大家就要帮我赶快去拜拜，说星期六不要下雨，求求大家了。Hello， Maggie 吗？谢谢谢谢，应该是念 Maggie 是吗？谢谢你的小鸡蹦蹦。主主的 IG 不常发贴文，但我因为发贴文是要永久留存的，所以大家可以一直看我的限动，我会一直发限动，因为限动就是一些还蛮废的文，对，比如说发吃的呀，发什么有的没有的啊，发我的就是超晃的照片啊之类的，然后或者是就是很多美照啊，很多美照，但是它又不是真的超美的，就我就不会发贴文。恭喜中奖！哎，乌诺怎么那么欧啊？谢谢大家的小回馈哦，抄起来哦！哎，上庭真的也是蛮欧的啦，真的蛮欧的。恭喜上庭 ！Hello，Hello Steven，Hello 阿凯，大家晚安，不对，午安，还晚安呢，我要去哪 ？Hello 阿凯，谢谢 Molly 的刷起来爆炸。说起来爆炸，什么是 O， 就是很好运的意思。期待周末，哎，周末我要跟大家见两天哦，哎，是吗？是大家是见两天吗？
现在傅伟的圣诞铃铛那天真的是很好笑。我是一个可以把大家逼疯的人。Hello， 一凯，两天呐、啊，耶、yeah, ！大家哦， oh, 那我顺便来这里宣传一下，大家新进来抢红包的朋友们呢，就是呢，在星期六的时候，桃园阳光剧场呢。开幕活动的压轴表演，算是压轴表演吗？不，就是反正就是最后两天的表演的25号跟26号都有我们 AKB48 TP 的表演哦，应该是吧？是吗？我也不知道，有吗？还是没有？我不知道。25号哦，对不起，26号是原主族要去桃园，不对，25号是 AKB48 TP 的表演，然后26号是那个叫什么 AKB48 TP 的原子族，我本人呢要去那个什么电报女的表演。26号是星期五还是星期，不对，是星期六还是星期天？果然是你错乱了。对啊，是哪一天啊？我有点忘记了、欸。等下，九斗妈的，25号阳光剧，对不起。星期日是26号是星期日是不是？哦、oh, ，I'm so sorry。26号星期六，对，25号是开战，对，星期八，25号 TTP 在阳光剧场有表演，26号主族桃园电报女初登场哦。周日地点你还记得？周日地点是中原大学，这一定要记，如果不记我就被杀了。Hello 龙什么？龙魂翔诶 ，Hello， 宝贝，谢谢你的浪漫星空啊！大家如果可以的话，就帮我们去买票券吧。星期12，对，没错，大家赶快去买个票。对不起大家，我记错时间了，还是帮你打好了。现在风仔浪漫星空就跑到中央大学，中央大学在哪里啊？中原。Hello Geek， 我全都到了，握手会宣传一下吧。握手会第二部阳光线上票已经锁完哦，阳光线上票还有规定哦。中央在桃园啊，中正大学在桃园吗？新竹，你们不要再误导我了，我现在刚睡醒，我在微晕，没看到啊。有啊，直接一个烧虾。24号、25号都很无聊，完全没有直播可以看，因为你知道吗？大家就是我记错时间啊。为什么是蓝色的星星？哎，没了。为什么有蓝色的星星？为什么我以前都是粉红色的？这根本就是我的颜色啊！中山大高雄。哎，为什么还有橘色的星星？那个是随机的啊！哦，那是随机的。我不是酒醒，不是。我跟你们说，哎。爱是爱，黄色的星星为什么那么好啊？为什么？谢谢婷姐的红包，哇 ，very 大一包，谢谢婷姐 ，Oh my god！ 昨天梦见祖祖哎，在会场上粉红色星，红色星星。昨天跟我说，最近是不是该减重了？不可思议耶，最近嘛，我最近真的瘦了，谢谢婷姐。哦吼！来星星，谢谢龙魂翔哎，谢谢哎呦，顺便抓个头，谢谢 L 的梦幻星座，直接被看到大家。我想说，趁有星星的时候来偷偷抓个头。那为什么是姐？因为她是女生啊。回馈大家，等一下再。谢谢龙翔的四象星座，那个星星也是星座的、哦，是吗？是还是不是？是还是不是？谢谢龙魂翔爱四象星座 ，Thank you very much。哎呦喂妈呀！谢龙魂翔爱，祖祖当好可爱，祖祖26号卖圈圈可以吗？你给我吃哦。他什么时候是女的了？穿越了吗？回馈大家一下，还个债什么意思？疯狂被无视停解。哎、欸，水泥宝什么时候进来的？我怎么没看到你 ？Hello， 宝奶源，因为凤梨炒饭离婚的啊？啥？她是女的，穿越了吗？她是女生，你们大家不要误会她。祖祖当好可爱的星星、欸，哎，谢谢上庭大红包。我们是哎、欸，等一下，我很好奇一件事情，大家知道我们
24号的事情吗？还是大家不知道？大家是知道了吗？这样子问，当然是要买去给你吃看的呀。早知道不要丢红包了，为什么？知道什么？沙慧，大家知道了吗？大家是知道这件事情了吗？就是 everybody 的事情哦。如果大家是不知道的，我就是先不说了。24号有什么事吗？哦，对对对对，24号是苗栗，对对对，24号苗栗，对对对对对，没错没错，很好很好。真的假的？哎，真的假的？我们家小可爱是24号，24号买公演票啊？真的假的？你是在那边造谣？说一半，姐等于3周年见吼。还是我告诉你，好啊，我闻到了搞事的味道。24号只知道苗栗，对，苗栗没错没错，就是苗栗哦，大家。星星的祖祖好可爱，我是小可爱铁粉呢，小可爱真的好可爱哦 ，QQ 爆哎，超级可爱，爆雷是不是？不是啊，不是。有全员的事就是买票啊，3周年出差，一点不可信的表情。24号祖祖专门搞事，有你可爱吗？可是苗栗你又没有去，一定不是这件事情，不是啊。啊，我是说不是啊，不是，我在讲什么？是啊，是啊，爆雷不行欸，我会在交大过年再回去桃园。好，24号是不是有要卖东西？没有啊，24号公演票吗？是吗？我不知道，到底在说啥？我不知道，我已经不知道我自己到底在说什么。一下有，一下没有，一下是，一下不是。我跟你讲，我已经不知道我自己到底在说什么，到底是不是？大家真的很抱歉，我今天真的会微呛哦，就是。24号、25，等一下，24号星期五，25号星期六，26号星期天，对不对？不是26号星期六，25号星期五，27号星期天，对不对？好啦，赶快转移话题，好，没事没事，真的只有最近吗？你不是一直都蛮强的吗？百鸟原子一定是幻影战士啊 ！Hello 九蛋，24号到底有什么事情？24号就是圣诞夜啊，大家不是圣诞夜，平安夜啊，大家懂的人就懂。没事没关系，我会帮你推广的。好，认识了2年，你一直都在看，我今天到底在说什么？天哪 ！Hello Free Plus， Hello 玉，是跨年 ，OK OK， 是跨年，是跨年。24号是不是有3周年周边要预购呢？哎，你怎么会问我嘞？我其实也是不知道这件事情的，是真的有这件事情吗？我不知道哦，有吗？是有的吗？我不知道。小可爱生日啊，祖祖活动满档，应该是赚蛮多的啦。嗯，不好说，不好说。Hello， 今年要过完了，大家好，你好，谢谢你的红玫瑰，我爱你，谢谢爱我。Hello， 368的梦幻星座。Hello， 看来是有圣诞夜的商演哦，也是不是？没有，真的没有，真的没有。J-Fo 主董了吗？我也好想要当主董哦。什么时候我要自己来开一家公司当主董？董事，可是不要，董事长好累哦。谢谢鸡尾帮的4象星座。你觉得我们还是就是那种找一个是什么什么什么钱多事少离家近的？谢谢兔兔的4象星座。那老板娘呢？啊，老板娘好像不错。Hello， 阿北，你是不是很想爆雷啊？没有，没有要爆雷啊，没有。现在副委的浪漫星空。Hello， 酱酱抱抱，先跟你说圣诞快乐哦，主董。好的，谢谢酱酱小宝贝。Hello， 阿北，我爱你，不用谢。好，不谢了。不能想象你跟小可爱同一年呢、欸。真 ，Oh my god！Oh my god！Hello， 慧琳，冰冰哦，慧琳，钱多事少离家远。你说你的工作是钱多事少离家远吗？现在都是钱少事多又远，好难过，本完美子好难过。Hello， 阿烂，先跟你说，小可爱是我的，是我的。Hello， 益生菌，大家都是我的。Everybody 都是我的 ，Everybody 都是我的，反正就是24号有事就对，没有啊，没事。大哥 ，Love you baby， 他现在是钱少事多，
杂繁低幼远，哇哈哈，真假的、啊、你现在是不是还好？并不是，没关系，我老婆是我的，好，可以，你老婆是你的，你名字又没有闪电闪电闪电是什么意思？好了，祖祖是我的，不对，是你是我的。 Hello 史密斯，怡珍是我的，是我的，谢谢茶茶，你真是哈，对，你太贪心了。对，宝贝，你知道为什么你老婆是你的吗？因为你是我的，你老婆也是我的啊。所以如果怡珍前辈是婷姐的，那婷姐是我的，那全世界就都是我的了。小心撑爆哦，是 Mayu 哦，真的、哦，水蜜桃是 Mayu 前辈是不是？怡珍前辈是 Luca 的。卢卡是我的，所以大家都是我的。谁的？我的。对不起，我已经不知道我自己在说什么了。哦，爱的抱抱是吗？不对啊，那全都是我的吧？现在是认领大会吗？这什么鬼逻辑？啊！给大家看到我的黑色垃圾袋了，不行，怎么都是你的？晨晨是谁的？晨晨是我跟阿丽的。嗯，有味道，语无伦次了耶，我的天哪！各位来考考他对马甲的认知，好啊，来考我啊，怕你们吗？那祖祖是谁的啊？祖祖是竹妈的，所以全世界都是竹妈的 ，everybody 都是竹妈的。现在是一群海鸥了吗？所以世界都是竹妈的吗？是 ，Mina 前辈的是吗？是吗？欢迎战士，笑死。头油也是我的，哇！你不要变啊！哦哦，答对了吗？谢谢愚者弟弟帮我分享直播间。哎，不是，那是谁的？是谁在敲打我窗？那是谁的 ？Hello 索隆，你跟我说是谁的？Hello 走到飞 ，Hello 103，妈咪、啊，你能帮我拿个奶茶吗？我忘记拿了。嗯。开门。嗯，你开。妈咪，你开。你可以进来。我为什么要进来？因为我把它转走了，拿去。里面会闷的、啊。不会。你这个没开、欸。你说洞洞吗？嗯，就是那个转转转空气，嘿。忘记开这个，你要不要开一点点窗？会不会冷？会。会冷。嗯。好，那等一下再开。好。提醒我看这个。好。什么东西想吐？跟妈妈撒娇、哦，不给你们看我撒娇的样子，没有，门儿都没有。嗯，有门啦。竹马武安，遥远的东方有一只猪，它的名字就叫做竹竹。这是一首歌还是一个童谣吗 ？TTP 都是陈老大的，陈老大是我的队长大。那有窗吗？在我的前面正前方。哦，我的右手好痛哦，我的右手举不起来，好痛耶，好痛的手、哦。那是力宏的。OK， I'm so sorry。去看一下亲。好，祖祖昨天有吃汤圆吗？当然。遥远东方有一只龙，它的名字叫做……真的假的 ？Hello， 你差点害我被骂哟！饿翻了，先去吃午餐。好，是他舅舅的歌哦，是跟你反差极大的 Daisy 的，人家比我乖很多的。安妮前辈，我要去隔壁七姐那里了。祖祖不想当猫，不想养猫咪吗？我想啊，可是我。真的没有心思跟
跟时间跟心血可以照顾一个生命，所以我觉得与其这样残害一个生命，不如就是你知道吗，看缘分。真的假的啦，你养不起吗？也不是养不起，养不了，真的是养，就是好啦，其实也算是养不起吧，就是没有那个时间跟精力去照顾小动物，照顾生命。我是一只可以自己照顾自己的猫咪，谢谢后来游过来，游过来，你赶快游过来。飞机是谁的？单身狗可以自己养，可以吗？会自养的。我觉得大家可以养好自己的。反正你们本来就已经是我的了啊，也不需要养不养的问题了吧？李健富是谁？小孩跟宠物玩别人的狗就对了呀。哦，玩别人的就够了呀。飞机叔叔是不是？飞机叔叔是不是有吃过？你说飞机饼干吗？姐姐养了。啊，竹姐养我，看错，竹姐养我，竹姐要先养活自己。我觉得果果比陈好养欸，所以我推荐养果果。没有。陈比较，不对，应该说果果比较不像是养，果果比较像是。果果真的就是不是不对，果果没有，我觉得晨晨，我投晨晨一票，我比祖祖好养，晨晨比较干净，没有，我觉得晨晨比较，我投晨晨一票。哎，我来给你们一个死亡问答好了，二选一，残酷二选一，我让你们选，因为我这题我选不出来。阿力跟晨晨，你们选一个。果果自立自强的吗？对，果果他可以活的，我觉得他真的是一个很自由的灵魂，他不是可以给人养的。晨不会三天不洗头。晨宝贝的话就是需要非常大呵护的那种。晨晨、阿力，我选祖祖、怡珍来乱，小朋友才做选择。晨晨，我两个选不出来。我真的选不出来，两个都我大宝贝。面杰，祖祖一票，晨晨可以自己养活自己啊。晨晨是需要极大的爱与所有一切可爱的一切事物，什么什么，哎，大家知道吗？就是加入了爱，什么所有还有一切说啊，所有一切美好的东西。那 X 教授不小心打翻了一个神秘的化学药剂 X 是吗？晨晨，欸，我忘记了，我34个全都要，不行，全部都是我的 ，It's mine， 我的脑子快爆掉了，各位，我跟你讲哦，我现在不是过敏吗？然后吃那个过敏药，真的是微呛欸，就是我昨天整个飘飘然欸，我除了祖祖全都要，欸，怎么这样子？养口袋不能浅，哦，要养口袋不能浅，是不是？原来我眼前的一切都是幻象，真的，我真的，我现在飘飘然了，各位，我已经，因为我刚刚吃了那个鼻子的药，大家知道鼻子的药真的都是100分飘飘然。Hello， 贝拉，宝贝，你要去忙了。江江宝，如果你明天晚上真的有空的话呢，你就赶快来跟我一起共度圣诞夜。哎，大家明天是晚上6点半，哎，6点半嘛，对不对？6点还是6点半 ？Hello Rock， 吃多了就不会呛啦。吃多了不会呛，会送医院。幻觉，全都是幻觉，吓不到我的。好，你们赶快去吃饭。我选祖祖当我的老婆，小孩子才做选择，只要沙发椅。刚刚去看诊，等一下吃药。妈咪，对不起，我真的很抱歉，但我想请你帮我一个忙。我想要我的早餐。老师打错了，什么东西？老师打错了，
像我吃很多已经吃到无感了，自己都记不住了，记不住什么。小孩子才做选择，猪猪我不要。所以你是小孩子吗？小孩子才做选择哦。你是 baby， 你是可爱的小 baby， 你不是塔瓦根，是塔瓦宝宝。嗯、oh, ，OK， 可以，请进。Thank you very much。要不要拿小乐这个？不要好了。谢福福猫，小月刷起来爆炸！我讨厌这，哎，不是这样子的哦，塔瓦宝宝。你真的是很烦的小孩呢，猪妈的亲亲又撒娇了，说什么呢？我的猪猪宝宝，我的猪宝宝，你说什么呢？塔瓦宝宝，塔瓦宝宝，大家都会成人的外表，儿童的内心啊，没错，我们就是一个宝宝，我们要永远就保持初心，成为一个宝宝。所以从现在开始，我们讲话就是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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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女玩家？还好我不是，还好我不是宝宝，你是腹围宝宝哎！先不要，但我在你心中是记直播时间都记不住，对，我有点忘记，我吐了，刚才喝玉米浓汤。如果国跟城会选择国，因为。可被照顾比较轻松，虽然喜欢晨晨，嗯，girl gamer 什么的女玩家，大头什么东西？大头金界大叔，我是阿北，吼吼吼吼吼，你是吼吼吼宝宝，吼吼吼宝宝。Hello， 小丽有你推茄子的亲友。Hello， 茄子，大侠才是汉堡包，大侠才是汉堡包是什么意思？啊、哦，很好吃啊！我今天可不可以睡播啊？我今天早上起不来，前两天太累了。哦，星期一我喷口水，怎么起？好。我对你们喷了口水。我选宜真好了，会煮饭等等的，多棒啊！谢谢中影的我来签到了，大头族来跟大家分享我这几天的行程。我星期一呢，从早上10点练舞练到下午4点，然后呢4点就赶快去冲去准备我们之后要准备浪梦成真，然后准备以后呢，我们就开始直播。直播完以后呢，回到家10点，然后吃了个宵夜，然后卸妆什么什么，1点睡觉，隔天早上6点起床去拍，那我不能跟你们说拍什么，反正就是电报那边的东西，然后6点拍，然后拍到中午12点多，回到家差不多1-2点，然后我想要叫个餐吃，结果我的餐竟然。不见了，被送到不见了。所以你有送礼物给现场的朋友们吗？没有。问一下26号确定 C3 还是 C4 吗？没有确定。到底有没有好好休息啊？有啊。然后呢就弄，然后吃完以后呢就3点了。因为呢他从1点开始要送餐，送到不见，我又再重新订了一单。重新订了一单以后呢，我就又等，真的等到吃的时候好像已经2点多快半了。然后呢我就吃，然后吃到三点呢，我就稍微小睡一下，我就睡到5点。有睡这么久吗？有啊，三点半睡到5点，睡一个半小时。诶，大家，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小秘密，不是小秘密，小小的人体知识，就是呢大家呢，我们睡觉呢都是以半小时30分钟，30、60、90，就是30、60、90，哎不对，39，哎不是，妈咪，我们说什么？我们那个时候睡觉是什么半个小时，然后什么一个半小时？为什么啊？就是之前那个中医师教我们的那个什么睡觉那个是什么？睡单数吗？对啊，
0.5 1.5 是不是？以一个半小时啊，以一个半小时，对对对，睡眠周期一个半小时为基准。对，然后最少呢，你就是睡休息30分钟，然后呢，一个半小时，就比如说你睡一个半小时，或是三个小时，或是三个半小时。他说一个周大家的睡眠周期是为一个半小时为一个从浅眠到什么熟睡，然后再到浅眠再起来是一个30分钟，然后30分钟是最少，然后一个半小时为基准。然后一个半小时，三个小时，三个半小时，四个半小时这样子。竹妈个性跟竹竹刚好互补欸。对啊，我跟她刚好，我跟竹妈刚好不一样。那爱竹竹的一个周期是多少？一万年也不会变。就是睡，如果你可以睡到一个半小时的话，当然是最好。但是如果很多大家就是没有办法。大家如果没有办法的话呢，就是睡半个小时，不要睡到一个小时，因为一个小时刚好是你最熟睡的时候，然后你再被叫起来就会很累。Hello， 过儿，连睡觉都没有办法，那也是没有办法。我也是负诶，我这几天好累。然后我等一下我还没讲完，然后我3:30开始睡到5:00起来，我就赶快去看那个过敏了，你知道吗？我赶快去看过敏。然后我跟你讲，因为你知道吗，其实我在点餐的时候就想要去看了，结果你知道我昨天真的超严重，就是有点没有办法呼吸的那种，就是喉咙那个地方整个就是，你知道吗，整个就是有点微呼吸困难。可是你知道最近身边周围就是有蛮多的宝贝们就是感冒气温过敏嘛，不是，可能气温也有一点吧。然后对啊，还没睡就被叫起来，感觉昏沉沉，大脑释放某些东西。释放什么东西？又吃香香鸡，有没有？是早餐。日常打招呼，他的问号。问号是谁 ？Hello。气温加累吗？不是，气温加我不是在搬家吗？然后整个家里全部都是灰尘。你知道就是搬东西的时候已经会有粉尘啊什么的，然后呢隔壁在漆油漆，还有弄那个木屑。 Oh my god， 我直接就是要疯掉。哦，妈咪你去拍外面了没？我以为是你拍。哦好，对不起，那我再找。然后呢，我就觉得天哪，我有点没有办法呼吸了。然后呢，我就一直在想说我到底，我那时候就是刚拍摄完的时候，还想说算了，没关系，我忍耐一下好了。就是你这样真的很容易过敏。我觉得我打完疫苗以后很容易过敏欸，我以前没有这么严重的。你看我现在整个鼻子都是塞住，然后我跟你讲，我现在每一天都在流眼泪，我看起来每天都在哭，你知道吗？然后我每天都要点眼药水才能制止我的那个眼泪一直狂流，不然我看起来真的就是痛哭流涕，你知道吗？就是每一天都在感动。其实刚进新家要一直戴口罩比较安全。没有，我们现在就是因为有家里有一个什么新风机还是什么，每天就一直开着这个循环。我有经验，真的，谢谢博成的刷起来爆炸。然后我就觉得天哪，你不是欲哭无泪吗？我跟你讲，我是欲哭超级有泪。竹妈一直被 Q 好忙哦。对，我一直忘记。那戴隐形眼镜不会累吗？会啊，可是我看不到你们的字啊，我没有办法再一直戴眼镜，因为这样的话光就会反射，就看到。有泪哦，有啊，我也是很有经验。对，然后我就觉得天啊，我真的后来就真的不能呼吸，然后我就赶快5点的时候就赶快冲去看医生这样子。然后因为那时候我本来想说休息一下看会不会好一点，结果我休息一下起来 ，Oh my god， 简直是更严重，你知道吗？更严重，就是直接我起来的时候我就跟主任说，我好像真的有点受不了，我好像真的要去看医生，我有点不太舒服。你要我有多担心你？没有，我跟你讲，我去看完医生以后，然后我就开始吃那个过敏药，他就立刻帮我消炎，这样我就开始有点飘飘然，脑袋有点不是很受控，然后飘飘然的时候，我都觉得没有，我的鼻子还是塞着的，我还是在流眼泪，我就快要疯掉了。然后结果后来呢，就是结束以后呢，我就赶快就看完医生以后呢，我就赶快又再去练舞这样子。然后练到一半的时候，就忽然间觉得，哎呦，
好像没有那么严重了，可是我开始觉得好冷好冷这样子。反正不是 AKB 或是电报活动可以戴大眼镜啊，不行不行，我在这里要给你们看到最漂亮的原子组。跟你们讲，飘飘然的时候就别开车了齁。哦，我没有开车，我不太敢开车，就是这几天就是你知道吗，微累的时候就不太敢开车，就坐车去这样子。Hello， 史密斯，还有玄米，我爱素颜，不行，不可以。我差不多要忍不住游过来了。然后呢，昨天晚上呢，就这样练完以后，然后回家，然后我们就又再整理了一批，就是我又再重新再整理了一批我自己的这东西，你知道吗？因为我现在还有大概30%还没有整理完，这样子。先不用硬撑，你轻松比较好吧，这样。然后啊什么？你说眼睛吗？不行，不可以。Hello， 推推。反正有特效，大家都整没，不行，不可以。你喜欢素颜呐？就算你变怎样，我都爱。真的吗？不过我昨天真的是稍微有点委婉睡觉，就一点多吧，剩30%，还是只弄了30%，剩下30%还没弄。我跟你讲，我现在是每一天都有在整理的情况下，我还有30%，我真快要疯掉了。我只爱健康的祖祖。好啦，我要健健康康。但是我就是昨天晚上我吃了那个过敏药嘛，然后要睡觉，然后我现在还要喷鼻子，就是你知道吗，过敏的那个鼻子要喷鼻子这样，然后我就睡觉前呢我就要喷鼻子，然后吃那个药，然后我就吃弄完以后，然后我就去睡觉。就今天早上我调9:30的闹钟，我好像快10:30才起床，10:30还是快，对，我差不多快10:30才起床。我整个就是我起不来，我的眼睛睁不开。Hello， 安安，刚去看诊也被喷喉咙，真的、哦？谁叫你囤物癖？真的，我好后悔我的囤物癖哦。没关系，我们是来看你聋哑盲的。什么？飘飘然，正常啦，吃过敏药真的蛮不舒服的。对啊，那过敏药真的也是太嗜睡了吧 ？Hello，Hello， 神推朱琳的宝宝，耳鼻喉科啊，我就是去看那个啊。Hello， 甩泥宝。后悔完了，还是继续买啊？没有，我现在都不敢买了，好吧？我现在看到衣服就觉得好看，好看，好看，删掉，好好看，好好看，删掉。然后我现在全部都是哦，家居品好买，家居品好买，哦，那个所有的收纳东西买买买，衣架买买买买买，还有什么？我现在还有什么收纳的？哦，隔板买买买买买。下次可以问医生，早上可以不要吃容易昏睡的药吗？他好像有特别帮我把早上的药弄成没有昏睡，可是他就是睡觉的时候希望，可能希望我好好睡吧，就是怕我就是因为就是过敏，然后没办法好好睡，所以他就是开一个让我可以睡觉。Oh my god， 真的很好睡，直接起不来。啊，我看哦，还是买了，没有啊，好好看哦，删掉好不好？买完收纳的之后就可以再买衣服啦。不行，跟你讲，真的不敢，我现在真的不敢。嗯，很好睡，真的超好睡的，直接就是一个大昏迷状态。难得祖祖从良了。我跟你讲，现在厉害的人已经不是我了，我现在已经从那个购物狂一号位已经退下来了，我现在已经到差不多第二名、我现在差不多到第三名、第四名喽。啊，好好看哦，买是我上个月买某人礼物的动作，哎，你是说婷？不是婷姐，你是说怡珍前辈吗？好好看，删掉，不好看的买，不要，谁要买不好看的衣服啦？吼哟，祖祖开始学会勤俭持家了吗？不好说，就是我把他买衣服的钱都拿来买衣架、买收纳盒啊，买什么有的没有的收纳。哎，我最近忽然间好想买一个，就是你知道吗？一个盘子，你知道吗？那个盘子，《浪漫的游戏》好玩吗？我觉得最后那个拍照那个环节真的超好笑的。当玩家很快就会回第一名了，不行，不可以，这不能买。第一名跟第二名是国宝宝跟陈宝宝嘛，还有一个。隐藏的很会买的，但是他买的东西都是一些很奇怪的东西。大家知道是谁吗？大家知道我在说谁吗？就他买的东西都是一些，嗯，你怎么会买这个的那种？还有怡珍前，哎呀，那不对，那还有，那我现在已经退居第五名了。没错，查查，
对，不是啦，不是啦，婷姐的那个怡真前辈呢，就是我跟你讲，就是真的也是蛮厉害的。主董会省钱就不是主董了，谁跟你第五名？我第五名。嗯，我好像吃到毛血，等一下啊。为什么我现在嘴里都是毛血？怎样说出来啊？就是买一些专柜的东西。祖祖知道输的人要填卡带吗？卡带这个我是真的不知道，我以为是柠檬汁什么什么。我知道有芥末饼干，我也知道有指压脚胶，可是我并不知道有这个填卡带这个。那时候他填卡带，想说填卡带会不会太简单了？这个惩罚。陈被我带坏啦，哪有陈前辈哪有被我带坏？他本来就蛮厉害，好吧？真的，你不想你去问，每日才是被整的那个笑死我。他每天都说：“哎，不是啊，为什么你都不告诉我？”谢伯承的守护灵，好笑，好凶啊！你脑子给我打开。哎、欸，我跟你讲哦，而且你知道吗？我为了不能让怡真前辈起疑心，因为你知道那个波波跟队长大一直跟我说，他说怡真真的很聪明哦。如果你们只要稍微有一点点，就是有一点点假的话，就是有一点点没有连贯性的话，忽然之间怎么样的话，他都会发现，觉得是不是在要整他。周一被每日吃豆腐，为什么大家都有看到我被吃豆腐？我什么自己都不知道自己被吃豆腐这件事情。然后呢我那时候就在开始之前呢，因为我们就是要告诉我们说，比如说告诉我们说游戏要怎么玩这样。团长是小太阳吗？问我你要看一下点放看一下点放吗？好、回放吗？好，我想看什么东西奶昔，我真的没看到欸。然后结果后来我就想说不行，那我一定要在一开始，就是因为那时候我们不是在休息室嘛，我在休息室的时候呢，我就要塑造一种就是我等一下要吵架了的那种气氛，你知道吗？然后我就一直对每日说，你等一下一定要脑袋打开哦，你一定要聪明一点，你知道吗？你一定要赢这个比赛哦，你有明白吗？你真的有听懂吗？这样你知道，就是一副要跟他吵架的样子的。然后每日还想说，然后每日我结束以后，我就跟每日说，你有觉得说我很凶，或是觉得我很神经病吗？他就说没有觉得你很凶啦，但我想说你疯了，干嘛一直叫我脑袋打开？是有没有这么严重？这样就说哦，他说想说你到底为什么要为了游戏这么疯呢？这样。美玲不是什么都不知道吗？对啊，他说你到底为什么要这么认真？就这不是游戏吗？你到底干嘛？你真的很烦呢、欸，你的。然后就说，然后我就说啊，真的，我以为你有一种想要跟我吵架的感觉。他就说没有，并没有想觉得我想要吵架的感觉。我就哦，好吧，失败。Hello， 小啾。然后结果后来我就说那我就问怡真前辈说那你觉得，我说那你觉得我就是有真的要跟每日吵架的感觉吗？就是有没有觉得就是我真的对他很生气，就说你怎么可以这样乱玩游戏这样。然后结果宝贝又是传给你看了，好，没问题，谢谢吼吼。Hello 小鱼子，没吧？他说对，他说没有，他说我还以为你是开玩笑的，假装要生气耶。想不到怡真前辈警觉心那么强，他真的超强的耶！我等一下看，吼吼，我等一下才能看，因为我现在看你们就会挡机。Hello 马哥，然后结果后来他就说他说我说那时候其实本来我们要安排的是我跟波波吵架，然后把这个架引到他身上，这样就是比如说我就说波波说哈你好好笑什么你怎么都输啊什么之类的，本来是要这样，然后波波就要生气，然后就说什么都你啦，就说怡真前面说都你啦，你就在那边乱玩啊什么什么的，然后后来我们就说不行，我就觉得这个真的不可行，我觉得怡真前面一定会觉得我们就是故意要整他，然后就会被发现这样子。就故意要让他就我觉得他们一定会发现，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算了，不要这么容易被发现，他可能会傻眼，而且容易破功。对啊，就很容易被他想说这有点不合理这样。然后那时候就想说怎么办，我们就想说好，不然见机行事。
谢谢吼吼的星座浪宝。哦，那时候真的是紧张到不得了哎。Hello， 志伟哥，我是上小时宝吗？没有吧，我没有上小时宝吧？没有，对不对？应该是没有哈。我觉得大家可以去补补档啊，因为跟祖祖平常形象差太多了。你说跟我讲话的那个样子吗？就是真的，哎，真的吗？大家有看出来吗？最后被整的反应真的不错。他那时候想说，什么叫我被整？这好像是我跟你讲，我跟你们说真的，你知道我那个耳机没有声音的时候，我想说，天哪，我要怎么演？我要怎么演？说我其实是有的。然后你知道那时候，其实我当下听，忽然之间。耳机是，我是前面，我跟你讲，我要跟大家讲这件事情，就是我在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耳机是有声音的，有啊，其实有看出来，大家都有看出来，是不是？美玲的反应才是主角吧？哦哦，你说你戴耳机听得到？不是不是，我跟你讲，我一开始戴耳机的时候，祖祖不是容易发飙搞事的那种人，发飙搞事吗？你说我吗？发飙搞事到底是什么样子的人？然后结果呢，就是我那时候一开始戴耳机呢，就是其实是很大声的。然后那时候一开始很大声的时候，想说什么意思？我没有背答案欸，就是我没有把全部答案都背起来欸，就是我的耳机里面就是声音超大，大到第一题的时候，其实我听不到，你就听到跟美玲讲话连语调都一样。对啊，我真的想说，原主是智障吗？你怎么可以语调都一样呢？不然你一定会超大声。我真的想说。真的没有很假吗？我觉得我超假的耶。然后Hello 小兰这样，然后想说原子竹你怎么可以跟他语调都一样？我说白痴吗？你要讲很平的语调才对啊！哎，我错了这样。然后结果后来我就后面就对啊，那个语调我是奇怪，为什么怡真已经抱住你，啵啵追住你们做什么？什么意思？什么意思？笑死！然后就后来我其实前面听得到嘛，然后前面第一题的时候就想说死定了，我看不出来他到底在说什么，有点难，真的有点难。然后就后来那个每日就在每日讲讲第一题嘛，第一题我是后来好像我好像是在他后来忽然间微调小声，就是你耳朵里面还是有声音干扰，但是他就是你还是有一点点听得到每日的声音这样。然后就后来他发现我好像有点猜不到，他就忽然间把我耳机的声音关掉，然后想说我前面不是在那边这样，我想说完蛋了，忽然间没声音，我还停了一下，你没有发现吗？我就停了一下，然后再讲好，那我再讲继续这样跳，然后听他讲话的时候呢，还是很认真这样。话说怡真前面后来都知道这些事情嘛？知道啊，我就是跟他讲了这些所有一切的事情，然后这样就算了。其实那个圈圈叉叉我知道所有的答案，所以我在他讲出来的时候我就可以立刻反应，但是有一些还是要就是经过大脑啊，就是你知道有一些还是觉得啊这是什么这样啊，超难的。然后还有什么然后竟然没有被揍，但你记得住答案吗？我记得住这个，我记得住这样。然后这样最好笑的是最后一关，最后一关呢，就是不是只有我作弊了。这件事情呢，对阳大一定没有跟你们讲。对阳大其实呢，那个时候比如说啵啵冲到前面，或者是怡真前面冲到前面的时候呢，他都不会按下快门。哦，脑子有打开哦，然后我脑子有打开。然后呢，其实他们两个有冲到前面的时候，然后那个队长大就直接不按快门，然后直到我跟美日两个人冲到前面的时候，他才会按快门。所以其实这件事最后一关呢，不是波波跟怡真前辈，就是他手指有明显的没按啊，对，不是有闪光灯啊，就是有闪光灯看得到。队长大是诗雅嘛？对，队长大。然后呢，他就等到我跟美日冲到前面的时候，他才会按快门，按闪光灯。所以我们不管怎么样，这一关一定会赢。难怪波波说他很想赢，然后结果没办法赢。就是玩拍照的时候，怡真抱住你，波波应该要去跟美日抢拍照。对啊，对他应该要去抢，对不对？然后就因为我就比如说我只是轻轻抓住波波，然后波波就要被我抓住这样。但是他后面好像就是你知道吗？玩开了，我就有点死定了，我抓不住他，怎么办？最后我就放弃了，我就直接去就是被抓住了的同时，然后我就一样是去前面拍照这样。有闪，但是手机画面好像没有动。有啊，还是有动啊，就是玩拍照的时候也。对，他有轻轻抓住，你有轻轻抓住，有轻轻抓住，你确定是轻轻？前面，
我前面是轻轻抓住，后面波波有点不受控，我就开始用全身再去把他抓住。波波说他们都输了，第三回合可以玩真的了吧？他前面他本来我觉得他还有点微收敛，然后到后来他就开始玩，不是玩疯了，就是他就玩开了，然后他冲到前面 ，My God， 我真的抓不住我就只能用那招后颈勒，然后遮住他的嘴巴，那都叫头目啊，头目啊，我们家小琴前辈是。哦，很久没叫小琴前辈，很久四个字好久没有出来，我们都叫他头目。对，我们头目，感觉你要杀了波波，波波他真的是啊，我的眼睛好痛哦，是不是有棉絮跑进我眼睛里，好痛哦。啊啊！哎，忽然间好痛。等我一下哦！哦，好了 ，OK，你们很坏，但我喜欢。原来是撒库拉大头目的部分，不要揉吗？还好吗？来帮吹一下，没有，就是你知道，现在空气中充满了毛絮，就眼睛有点，对，对，波波，好歹人家在放下老包，觉得你最正，你就要杀了，真的假的？真的假的、啊？谢谢赞赞赞追踪，建议先用酒精消毒手再去碰。哎、欸，我刚碰了吗？你要帮我呼呼吗，麻吉？今天有工作吗？没有，我今天在家里整理一整天。对，没错，我今天要来家里整理一整天的行囊，我就好多，我真的不想整理了，我好累啊！哎、啊，我伸个懒腰。啊！哎哎呦 ！Hello 笑笑宝 ，Hello Molly， 啊、哦，你可以送婷嫂。今天怎么看起来怪怪的，怪可爱的？椅子要介绍什么？来，给大家看一下，这就是传说中，我跟你们说，它可以，我跟你讲，它可以这样子，然后躺，它都不会倒哦。没有，它不会倒，这是有经过设计过的哦，是不是蛮厉害的？好了，今天就这样播了，各位我先睡了。诶，回不来是怎么回事？哦，要拉是不是？嗯，躺着睡着的时候发红包，太过分了吧！这个，竹竹石敬秀坏掉了啦，怎么办？等一下，我再洗一次。哦，还有个卡榫的样子。啊，对了，对，笑死！你怎么这样子？不行！你有去做美容吗？什么东西？现在是在做哦，现在是在做美容，我笑死！要再睡一下吗？我在发、啊，还30哎、欸！对啊，我好棒哦，爽啦！就是要这些坏掉了，猪猪只睡波秀，这反应笑死哎、欸！一直偷看是有没有要睡，已检举。你们很烦呢、欸，直接关播，睡播，出出。哎，没有什么翻过去。我跟你讲，他这个椅子真的超厉害的，可以把椅子坐坏是不容易啦。我记得他的脚也可以伸出来啊。等一下，哎呦，对啦，就是这样啦。哦，脚中有地方可以放了，哇、哦，太
哎，重心是多少呢？就说24，也是算是中上了吧。完蛋，我觉得我开始给微宕机了。我完蛋了，我微宕机了，我37耶。对啊，玉玉你也太厉害了吧。主主什么？你躺好，我们才有红包可以领。不行啦，你们要留一点明天，明天圣诞节，可以把椅子坐好也是不容易。没有，他已经回来了啦，他回来了，他已经呈现一个很舒服的姿势。谢谢红包，主主玩什么东西？早晚被主主啊，不行，不是跟抹茶一样25岁吗？你说我吗？没有，谢谢红包。麻烦主主再睡一下。主主怎样？刚刚那个留言怎么不见了？明天你发，我不跟你抢发。请躺好，好，22岁，安娜老师，安娜姐姐，我是安娜妹妹。梦幻星座，好好笑哦！天哪，好好笑哦！我们来看一下，砍一下，砍一下下。我们来砍一下，砍一下下。安娜姨，安娜，不能乱讲哎，婷姐，婷姐，不可以乱说哦，是不可以乱说的。我们安娜姐姐是最可爱、最年轻、最漂亮的女生了。太可敬了，噔噔噔！我说你啊，猪猪阿姨，傻哭啦，英啊！WC 呸呸呸，乱讲话。Hello 猫咪 ，Hello 博成。但我说真的，刚刚这样真的好舒服。再一次，我还是会怕怕。好想扶我。干什么？干什么？决定要不行不行不行，不能这样播，后面的垃圾都被大家看到了。睡得好，睡觉就闭眼睛啊！我要这样子直播。你以为我没看到吗？红包了是不是？假睡我就不丢，你用鼻孔看吗？找人跟他说一声没有了。谢谢红包，他是不是在等红包？要等一下，装好假鼻毛，你才鼻毛露出来嘞！大家看看你能装多少回，不丢了都被抢到。世上最聪明的人是谁？猪猪。世上最聪明的人是谁？猪猪。世上最聪明的人，世上最聪明的人，世上最聪明的人是谁？猪猪。猪猪睡波。世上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世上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Lingo， Lingo 不是降级吧 ？Lingo， 不是这样子的哦，笑死静音。世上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世上最可爱的人是谁？谢谢 Lingo 的刷起来爆炸。世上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五音不全哎。
谢谢江江追踪，是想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是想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是想最可爱的人，是想最可爱的人，是想最可爱的人是谁？猪猪，唱啥 ？Hello 九蛋，啊？嗯？什么？又呛了？说好喉咙状况不好不唱歌的约定呢？你谁？你我谁？既然你诚心诚意的发问了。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游走在可爱与迷人之间，充满漂亮与可爱及医生，我就是世界上最可爱的猪猪，宝贝猪走开了，不爱。世上最可爱的人是猪猪，他不是世界人，我是什么？我是宇宙人，不要教坏小孩哦，他完全干掉。哎，大师是没有，抱歉，受不了了，我先走哦。也是先不要吧，也是先等一下吧。行。还有人说最迷人反派火箭队，没有没有没有，我才不是反派角色，我是世上最可爱又迷人、漂亮又性感、甜美又可爱的圆祖祖，谢谢小玉儿的刷起来，是不是小玉儿？谢谢 Lingo 的小玉儿刷起来成功哦，他有成功跟失败哦，他有刷起来有成功有失败哦，爆炸哇，没有成功，所以现在只有 Lingo 有成功是不是？哎呀 ，Lingo 不错哟，为什么你可以成功？为什么？好呀，这椅子这样真不好坐。哈哈，阿北也是爆炸、啊。中影也是爆炸、啊，又不洗头，又吵，又爱吃的，贪吃蛇，贪吃猪猪，贪吃猪猪。世上最会吃的人是谁？猪猪，上班去了，拜拜。世上最可爱的人不是耳机宝贝吗？嗯，世上最可爱的人是。我的所有宝贝都最可爱的，知道就好。但是我比我的宝宝们更可爱，哼哼，那也是没有办法，嗯，也是没有办法。猪猪吧，你要去哪里请柬？哈哈。你要先去休息了，好，拜拜。我去隔壁看一下小可爱，还是我差不多就关了。好了，我差不多关了，好了。Everybody， 我来念榜榜咯，大家既然都要，大家既然都要跳槽，那我就来念个榜榜，跟 Everybody 说拜拜。第十五名，志伟哥，丢丢丢丢丢。第十四名茉莉，丢丢丢丢丢。第十三名鸡尾包，丢丢丢丢丢。第十二名鸡米粥，丢丢丢丢丢。第十一名富伟，丢丢丢丢丢。第十名 WZI， 丢丢丢丢丢。第九名 Lingo Ling Ring 啊 Ring 啊 Ring Ring 啊 Ring 啊 Ring Lingo， 嘟嘟。第八名博成，丢丢丢丢丢爱心。第七名阿北，丢丢丢丢丢。第六名钟颖，丢丢丢丢丢。第五名飞宝宝，丢丢丢丢丢。第四名秀一宝宝，丢丢丢丢丢。五二零小小走心飞宝宝，你明明就是小宝小宝贝族飞宝宝。第三名。呵呵呵呵呵呵呵，第二名加加宝，第三名呵呵，谢谢你啊，嘟嘟嘟，帮你嘟一下，嘟嘟嘟。第二名耳机酱酱小宝贝，丢丢丢丢丢。第一名痴心绝对的龙魂祥呢？为什么你要叫龙魂祥 A 啊？拍拍手儿，谢谢茶茶的枫叶，丢丢丢丢丢。谢谢猪猪，谢谢大家。那等一下跳去 Mina 前面那里。哎，大家今天有都有直播是不是？看一下。哇哦，好多人哦！哇哦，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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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能不能给我一首歌的时间？
紧紧的把这人变成梅杜莎，把我变成梅杜莎，你们看看我都眼都会石化。今天超多人，今天有谁呀？哎，我连我的手机壳上面全部都是毛，你看，看得到吗？各位，看到吗？你看，我手机壳上面全部都是毛。妈呀，这个环境真的是。一堆宝贝，记得去看照片好。不要说，其实这首歌是真的，我真的很喜欢的一首歌。今天超过整团一半的人都有直播，真假的？手忙，现在有五个人，因为大家最近真的可能微忙，就是微忙，大家就是通通就差不多。手毛吗？不是不是，就是这个环境中充满着毛絮，因为我在整理衣服啊。妈妈，我真的受不了了，我的眼睛、啊、还好我妈没有骂我。 Hello 秦姑，可能下半周都有工作，整个要爆，今天整个爆播。我跟你讲，大家今天很忙哦，多准备几只手机，请大家多准备几只手机啊！哈，快截图，不要。Hello Love，Hello 昆尼的家人，等下来去看一下企鹅组。好，不是，我只想看你，阿姨，谢谢吼吼。今天有24个人了吧？真假的？真假的啦，我就一只。Hello 福福吗？在大卖场，快关，快，赶快关小声，不然被小妹妹看。下班啦！啦啦啦下班啦！面宝宝为什么这么可爱啊？妈妈有怪人，妈妈她在看奇怪的人。五六没有直播，五六都没有直播吼。嗯嗯，差点。看祖祖直播是我每个礼拜最期待的事情，差一点才吓死我了，你真是吓死我了，宝贝妹子。对，星期五、星期六都没有直播，对，对，对。Hello， 嘎嘎，对。你是不是又忘记了什么活动的时间啊？什么？看你脱线很疗愈耶，不行不行，我刚差点乱讲话，脑子给我打开哦，不要跟你们说话了，我一直乱讲话。世界上最强的人是谁 ？Hello BC Rich， 谢谢嘎嘎，脑子给我打开好了，我真的差不多要关掉，我真的不行了。你涂护唇膏哦？对啊，这是护唇膏啊。那我刚是不是给大家看到？哦，没有没有没有。那我明天不要来了，不行，明天是圣诞节夜晚，我一定要赶快找出圣诞节的衣服。大家，我们圣诞节见哦。拜拜，没关系，有时命运也会这样子。明天是23号哦，真假的？我以为明天已经星期五了。我不来啊，对，哦对，哦对对对，我们明天没，不是不是，明天又要直播，所以绝对不是星期五。对，明天23号，对，明天是圣诞节的夜晚哦，大家，我们圣诞节见，不对，圣诞不对，圣诞 party 见哦。Hello， 听歌来听歌。好了，我要跟大家说拜拜了。我再讲下去我就要腔掉了，我就是乱讲话了。大家再见，傻库拉宝宝说再见，再见，让我们互道一声晚安。根本乱唱，谢谢嘎嘎的行李箱，我刚刚有说嘛，谢谢行李箱。拜拜，大家拜拜，人家我24还上班呢。哎吼吼。跟你讲，你24号还得游泳呢。呼道一声晚安，拜拜拜拜拜拜，大家拜拜，再见哦，撒悠娜娜。安啦，无法超越。你说，让我们呼道一首晚安，一首吗？
拜拜。你哦，对你还要隔离耶？对对，那这样不行。我24号也要上班，不隔可以吗？不行啊，不隔的话我就揍你。拜拜 ，Love you all， 我爱你们。我今天真的微呛，但我还是爱你们的。拜拜，再见 ，Say good， 拜拜。揍我好快，那我就不隔离了。不行，要隔离，要隔离。要隔离，拜拜。好，我要关掉了，大家再见。Love you all， 啾啾。揍我啊，拜拜。请，好，我要关掉了，我真的要关掉了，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关掉咯。不准关哦。我不准关是不是？为什么不能关？拜拜，拜拜，拜拜，明天见啊！关吧，拜拜，大家拜拜。